一、二、三，世间人半醒半醉，明明知可看袂开，难舍难分只为一字字，恩恩怨怨不甘心离。看人台顶在搬戏，大脚目屎拭袂离，爱恨情受搭甜心头位，戏做人，人做戏。爱生气也分别离，为何情关过袂去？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大家好。今仔日要介绍这首是张秀清小姐的新歌《戏中戏》啊，戏中戏。这首歌啊，刚刚有小小唱了一段了哈。这是2025年呢，也就是今年哈3月31日首播的新歌啊。作词呢是蔡香怡，作曲是江怡和朱灿全。来给大家介绍这首歌。E 等于 B， 就是 B 大调了啊。既然是大调，我们看最后一个音是什么啊？最后一个音是虽然能力是哆啊，果然不是小调啊，没错，那就是大调啦啊。这首歌是 B 大调，4/4拍子，就是一个小节有4拍了。速度呢，1分钟有80拍哦，比我们的心跳脉搏稍微快一点点。来，我们来看这首歌来，世间人半醒半醉，停停。停，第4拍下歌，哆瑞瑞咪咪嗦咪瑞哆哆二，再一次哆瑞咪咪嗦咪瑞哆哆二三，世间人人瑞咪这个人，因为它这个咪人呢有1拍半，它除了有滑音从瑞滑进来以外，后边还个把它的尾音，它的韵母给它唱出来。世间人半醒半醉半醒它因为它也是1拍半，所以你那个它的尾音呢，醒要唱出来。半醉半有2个音，世间人半醒半醉2、3，咪嗦啦哆啦咪嗦2、3，咪嗦啦哆啦咪嗦2、3，明明在尾音1要唱出来，明明在个看要从哆滑下来，滑到拉。袂开来，明明知个看袂开，明明知个看袂开。咪嗦啦哆啦咪咪嗦啦嗦咪瑞咪，1、2、7，难舍难分，只为1、2、7。这个7呢有3个音，嗦拉嗦，前半拍是嗦，后半拍拉嗦来，嗦拉嗦，嗦拉嗦，好，来难舍难分，咪嗦啦哆啦咪咪，嗦拉嗦咪瑞咪，难舍难舍难，难我有用滑音啊，咪嗦嗦啦，从嗦给它滑上去，难舍难。难尾音是什么？安一拍半嘛跟上面这个狼赶快1拍半，所以这个难呢难下难分难，你要把尾音唱出来。难舍难分只为一字七，再一次，难舍难分只为一字七。啦咪咪瑞哆啦哆咪瑞哆咪瑞2、3，啦咪咪瑞晚温温晚晚，这个晚呢有2个音咪瑞。
但是前短后长，咪很短，瑞比较长，啦咪咪瑞，温温弯弯弯咪瑞，哎，瑞还要延长半拍，然后呢后半拍才这又第二个弯，所以弯弯的尾音请唱出来，温温弯弯甘心你甘心，这甘空一口啊，为什么？因为它是个闭口音，这个心呢，请也帮我给它打圈圈起来，为什么？它也是闭口音来。温温弯弯甘心的，好，这样主歌一就唱完啦。好，我们接着来唱第二段啊，就是主歌的第二段了。来，我先把谱给它拉好了。哎，这个主歌的第二段的旋律就跟第一段很像。你看，看人台顶啊，这个因为这个歌词的关系呢，所以这个旋律有一点点不一样啊，但这很像了哈。来，哆瑞咪嗦咪咪瑞哆二三。哆瑞咪嗦咪咪瑞哆二三，看人看拉哆把滑音带进来，看人台顶得搬起二三，看人台顶得搬起，这个得呢这后半拍台顶这个后半拍台有一拍半，所以这个定就是第二拍的后半拍，再延长半拍，看人台顶得搬起二三，咪嗦啦哆啦咪嗦二三，哎，节奏感觉跟前面这一句完全一样。只是歌词跟旋律不一样，咪嗦啦哆啦咪嗦，大卡目屎七袂离，大卡目屎七袂离，咪嗦啦哆啦咪啦嗦，咪嗦咪瑞咪，咪嗦啦哆啦咪啦嗦，咪嗦咪瑞咪，爱恨情秋，情一拍半，后半拍呢要第二拍的后半拍要唱秋，哒哒一拍，哒这个字念什么？哒哒哒哒哒，滴滴答答，哒啊，后面有个啊，哒，爱恨情秋哒哒哒甜哒甜咪咪啦咪啦，爱恨情秋哒甜心头位，心要闭口。桃呢，有四个音，咪嗦咪瑞微这个的微舞啊，微风有无啊？港音啊，听起来是念起来是港音。爱恨情秋搭甜心头位，啦咪瑞二停，瑞哆嗦瑞哆哆二停，啦咪瑞二停，瑞哆嗦。瑞哆哆，伊做人人做戏，伊做人人做戏。到这边呢，主歌两段就都唱完了。来，我们来吧，副歌咪嗦啦嗦咪嗦啦咪嗦啦哆哆啦啦嗦嗦。咪嗦啦嗦咪嗦啦咪嗦啦哆哆啦啦嗦嗦，爱生气也分别的气前短前长后短，气也分别的离转音带进来，爱生气也分别的为何情关过袂去，景观跟七一样。有附点，所以前面长后面短。经为何经关过
袂去啊，爱生气啊，分别离，为何情关过袂去？咪嗦咪瑞哆啦哆啦嗦嗦瑞咪二三，咪嗦咪瑞哆啦哆啦嗦嗦瑞咪二三，怎样食饭会落？怎样食才有多瑞？怎样食饭会落？食饭会前长后短？怎样食饭会落？啦嗦嗦瑞咪，感情诶，这个情是嗦啊，在头顶上有一只锯齿状的什么东西，毛毛虫，这什么意思啊？就是这里要这个音要唱转音，感情怎样食放会落？感情是两字。再一次来，咪嗦咪怎样食放会落？感情是两字。咪嗦啦嗦咪嗦啦咪嗦啦哆哆啦啦嗦嗦，哎，旋律节奏完全甲顶啊共款。但是歌词无共款，乌中天啊月长圆，形影成双做阵水。乌中天呀月长圆，形影成双做阵水。再一次，乌中天啊月长圆，形影成双做阵水。咪嗦咪瑞哆啦嗦。咪嗦二三，咪嗦咪瑞哆啦嗦，咪嗦二三，来，这个听一下，给大家说明。气来气，这个有两个音，嗦咪咪瑞，嗦咪咪瑞，气来有万国乱。哎，还记得吗？毛毛虫要怎样？哎，要转音。嗦咪咪起来有万国乱吉，哎，吉是后半拍，国乱吉，哎，国乱，哎，要把这个延长的这个半拍呢，把这个乱的那个尾音给它唱出来，刚乱啊，这个给它唱出来就刚好了了。嗦咪咪起来有万国乱一笔。好，来继续来，咪瑞咪咪嗦咪瑞哆二三。昂丁邦那起中起二三，昂丁邦那起中起。接下来，咪嗦啦啦哆啦，咪嗦二三，咪嗦啦啦哆啦，咪嗦二三，谈亲戚相团，啦哆哆啦，这个团呢要用滑音，从哆高高的给它滑下来，就是谁的尾音呐、啊？谁不是拉哆吗？啊，谁是拉哆？然后一样。延续的这个哆，把它滑下来，哆啦咪嗦，来咪嗦啦啦哆哆啦咪嗦二三，哎，这个同学问我讲贪嗔痴边呢？贪亲戚这里读亲啊，贪亲戚相团，哎哩团啊啊，它的尾音是什么啊？团团。拖诶离，谈亲戚相团诶离，咪嗦啦啦哆啦咪嗦啦咪嗦咪咪瑞咪。咪嗦啦啦哆啦咪嗦啦咪嗦咪咪瑞咪，世事难以两全爱爱嗦咪嗦咪咪嗦咪瑞咪，爱看开嗦咪华音带进来，
世事难也是有滑音，世事难以两全，以后面延长半拍，然后用呢是后半拍，世事难以两全，爱看开。拉咪瑞瑞二，瑞咪瑞拉哆二三，拉咪瑞瑞二，瑞咪瑞拉哆二三，有听到我了2下吗？为什么？因为一细郎要拉长，这里还半拍，后半拍在随，这个随呢又拉长半拍啊，随的。第二个随是2个音 re mi， 这个 re mi 的咪又拉长半拍啊，后半拍才唱 n 能力啊 n 能力。哒咪瑞瑞二瑞咪瑞拉哆二，再一次哒咪瑞瑞二瑞咪瑞拉哆，一世人随能力。好，前面这一句来接，世事难以两全，爱看开。一世人随缘两离。哎，后面又来了一句咪嗦啦啦哆啦咪嗦啦咪，好，嗦咪咪瑞咪啦咪瑞瑞瑞咪瑞拉哆。哎，这个跟上面这一句唯一不一样的是 n 能本来是两个音 re 拉它半拍啊，然后这个后面字啊这随 n 随这个圆变成一个音，咪嗦世事难以两全，爱看开，一世人随缘两离。头前呢是随缘随缘两离，随缘两离，对不对？随延长半拍，随缘两离啊，后面呢一世人随缘两离，缘变成一半拍，然后两离到后面去哦，安尼头一遍就唱完了哦。这首歌有一点点长啊，接下来唱到这边呢，接下来间奏3小节，然后停停停，看人台顶在半旗，接主歌2啊，反复，但是要接主歌2，不是主歌1。又唱到呢，一世人随缘两离，这就是高帽子2了，对不对？这个两离这个小节呢，有高帽子1、高帽子2都要唱这边。那高帽子1第一遍的时候呢，唱完这个呢，间奏3小节，又继续停停停，然后看人，然后反复副歌2。但是第二遍呢，一世人随缘两离2、3，隔壁都是高帽子1，就不要啦。我们找到高帽子2在哪里，在最后一个小节。那一世人随缘两离2、3、4，停停停，爱生气啊！这里有蛇钮，那我们就要去找蛇钮在哪里，在副歌。爱生气分别离所以刚才呢，我们第一遍呢已经逐字逐句的给大家介绍我们现在就来唱第2遍。不过这个以往呢，同学都跟我说，老师我们反复都从主歌2唱，那主歌1都没唱。同学，我知道您的心情，您的意思，那我们反复，我们现在来练习呢，从主歌1来然后唱到最后面，然后我们要接我们唱的第2遍所以我们要唱高帽子2，要跳这边跳这个谁扭，然后再接这个副歌来我们就来唱后面的1遍半。不过我们这个主歌还是要从主歌1就来唱了多练习1遍，大家练熟一点。来，停停停，世间人半醒半醉，
明明知，搁看袂开。难舍难分只为一字痴，温温怨怨不甘心离。看人台顶在搬起。在脚目屎拭袂离，爱恨情受得甜心头位，彼做人人做戏。来，接下来副歌来，爱生气分别离，为何情关过袂去？怎样才放会落感情一两字？乌中天话长圆，形影成双做阵水，醒来犹怨孤恋一味。红尘梦那戏中戏，谈亲情相团的你，世事难移，两全爱看开，一世人虽然两离。世事难移，两全爱看开。一世人虽然两离。停停停，爱生气分别离，为何情关过袂去？怎样才放会落感情一两字？乌中天也会长圆，形影成双做阵水，醒来犹怨孤恋一味。红尘梦那戏中戏，谈亲情相团的你，世事难移，两全爱看开。一世人虽然两离。世事难移，两全爱看开。一世人虽然两离。停。这首歌呢2遍半。给大家唱到这边就介绍完毕了这首歌很好听我们先来去 YouTube 频道来选一下张秀清的歌曲来欣赏一下，再回来呢跟着岳云老师来学习这首歌的旋律节奏就更好、更棒、更能够上手如果呢你这个没有很多时间来练唱呢你可以扫一下我们这个歌曲歌曲的，然后呢这个拉一下呢进入呢我们的这个教唱的影片呢那下面的光棒呢对，针对有问题的那几句呢把它拉来拉去多听几遍我跟大家报告，尤其是节奏尤其是旋律尤其是歌谱歌谱你知道对，那旋律节奏就会对。咪嗦啦哆啦咪咪嗦啦嗦咪瑞咪你歌谱若唱对你的旋律节奏都拢袂唔对啦所以你若是感觉奇怪，这句我安怎唱都拢甲张秀清袂合，真简单，光棒拉一下你有来呢有可能按头就开始，因为这个用手机光棒很短嘛你去听看岳云老师这句安怎唱来去听看张秀清小姐这句安怎唱咱再来模仿。
唱歌第一个目标就是熟练啊，甲听好熟。啊，第二呢就是我们来模仿原唱呢怎么样诠释这首歌啊，我们来学习模仿，把它练熟，然后自己就用自己的唱腔把它唱出来啊。今仔日这首戏中戏，感谢大家的支持啊，来搞阮来我们的频道里面哈，来跟岳云老师一起来演唱好这首新歌，张秀清的新歌《戏中戏》介绍分享给大家，我们下次再见，拜拜。